针对美国财政部将中国认定为汇率操纵国，中国国务院发展研究中心副主任研究员王一鸣8月7号在北京的一场研讨会上表示，美方此举逻辑自相矛盾，是在自己打自己的嘴巴。且不说美国所谓的货币汇率操纵国的标准是不是合理，即使按照美国的标准，中国也不符合美国所定的三大标准的其中两条，比如经常账负顺差占 GDP 的比重，比如通过汇率干预买入的外汇占 GDP 的份额。王一鸣表示，在刚刚结束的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对中国第四条款磋商中，该组织也明确指出，人民币汇率大体符合基本面。就连美国财政部2019年5月28号公布的最新一期半年度汇率政策报告中，也再次认为中国并不满足汇率操纵标准。我们可以看到美国财政部的声明提出的理由是，中国有充足的外汇储备去干预外汇市场，防止人民币贬值，却没有这么做。这显然是典型的充满自相矛盾的逻辑。如果汇率一波动，央行就必须干预，那不是典型的汇率操纵吗？他指责我们汇率操纵，又要我们去干预人民币汇率。美国是在自己打自己的嘴巴。王一鸣强调，众所周知，此次人民币对美元汇率破七，主要是因为美国宣布9月1号起对3000亿美元中国输美商品加征10%关税所引发的市场预期变化。中国央行没有阻止人民币汇率破七，恰恰说明央行尊重了市场的规律。